锵锵三人行，诸位好，徐老师，我就给你介绍，这你得认识啊，咱们的谢启大大姐，不敢当，不敢当，老师好。哎呦，你看人家多重礼数啊，谢启大大姐。哎，我上次感觉印象你像是个台湾的老革命哎。我想不能叫老革命吧，做过新党主席啊，是、也是法律专家。我曾经当过11年的法官，然后又当过9年的立法委员，所以我说我是学法律的，然后执法又立过法。哎呦，怪不得我说话的时候不大敢看他的眼神，我只要一跟他对眼神啊，我这个头脑就断线。他这个眼神当中很锐利啊。谢谢。他假如再一做官的话呢，那行政、立法、执法就三权合一了。哎，不过给我最深印象的啊，还是您的这个生命活力。这个性情，好多观众都说呀，说哎呀，哪里来这么一大姐，怎么这个脾气这么直率啊，这个真性情。所以我特别想知道，您是知道秘密的人，就说现在这个陈水扁呢，吴淑珍给起诉，听说你还是先我们一步知道这个消息，那我倒想知道你知道之后啊，你的这个心情第一个反应是什么。其实应该这么说，我之前也知道这个案子是陈瑞仁陈检察官在办，所以我一直在观察，我要看陈瑞仁会怎么起诉。你认识他？是我们认识，我是司法官训练所18级，他是司法官训练所23级。不过最重要的是，因为这样我们台湾有一群检察官法官哈，当时是台湾曾经做过一个运动，就是由我们司法界自己内部的一个革新的运动。那么我算是在台湾，如果算是司法官革新派的话，我也算是一个元老级的。那陈瑞仁比我晚个几期，那他也在我们来说也算是一个检察官改革派的一个成员，他是检察官改革委员会的发言人。而检察官改革委员会当时能够成立，我当时在当立法委员也有帮忙推动，也有曾经在支持过。所以你们的司法界是同仁，但是你们的色彩是有点不同，他是比较偏绿的，是不是？说是深绿的。应该这么讲，陈瑞仁他自己的政治倾向是绿色的，也就是说他每次投票他会投给民进党的人票。可是如果在所谓的一个好的司法官，他本身是不能够受到政治的左右。你看这回一般的像我们外界的，我发现我在大陆听到的这个议论，你看我们看这个隔岸的风景哈，两个，一般我听人说都是两个，一个呢就是说2300万人民选出这么一个，就说脸比城墙还厚，就说能不要脸，我这辈子还真没见过就身处这样高位，就是脸皮能厚到这种程度的人，都要选出这么一跳梁小丑。这说明啊，民主在中国道路是曲折的。但是第二点呢，说台湾的司法这回硬啊，真是所谓什么犯法与庶民同罪啊，真敢起诉啊。哎，这又说明啊，民主在中国前途是光明的。而且他是那个职业操守，他违背他本来的政治的倾向，他就坚持司法独立，这个在中国的历史上是极其罕见极其罕见的。对，徐老师也是好事之徒，那天在深圳，哎，我告诉你大事儿，什么陈水扁老婆给起诉了。你怎么那么高兴啊，徐老师，你上海香港人。因为我当初看到他那个收购礼券案啊，是我很失望，我总觉得中国啊，法律司法不能独立，都操控在政治的手里。那个子弹案，你知道这个司法一旦不能独立，政治就操控一切，这样就是这个游戏是玩不下去的。这个游戏规则不是你一个民族一个地方，它全世界已经很多人很多机会试过了，你只要是权力不分没有制约的话，这个有一个绝对权力的话，这个抗争是无法下去的。所以他这个深绿的法官秉着自己的良知跟这个法律的良心，能够来指控这个第一，这个所谓的第，哎，绿色的头头第一夫人，这样，对，这个是大进步。你放在中国的历史上，你去看，你说哪里有过，这站在最高位的人被司法指控，有没有这种情况？没有过，是感慨哈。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也是在这样想。其实我那一天我非常的兴奋，那天我真的非常兴奋。其实我最大的兴奋是我终于看到陈瑞仁
你敢做这件事情，因为陈瑞仁他是一个很想做想做一点事情的。可是我也看到了之前包括我们台湾的所谓的那个票，那个就是所谓的选票，就是所谓的作弊的选票，也就是2004年选票的时候，那个审判的那个法官是我的同期同学，是一个操守也不错，能力也不错的。可是我当时就赌他，我说我赌他不敢，为什么？我知道他没有肩膀，也就是当着这个案子开始，他要做一个需要用他的良知，他开始做这样的事情的时候，我知道他不敢。可陈瑞仁，我就在赌他，我认为他应该会这么做。可是我真的也非常害怕，因为有肩膀的人不多。不过我也很高兴，这次起码陈瑞仁没有让我失望，基本上他对得起他检察官改革协会的这个发言人的位置。但是你说陈水扁有没有想干预他？能干预他吗？他有要干预。事实上我相信陈瑞仁也受到非常大的压力，甚至他到上一次进到总统府要去搜这个所谓的这些证据的时候，陈水扁曾经派了他们的秘书长啊那些人在门口挡住他，然后跟他说总统想要跟你见个面。陈瑞仁当时义正言辞的拒绝了，他说今天我是来搜索证据的，下次我如果要跟他见面，我要跟他谈话，我会通知他的。后来也就这一点表现得漂亮。后来他争取了，他骑了，我看报道是他为了避开传媒，他骑个电单车去的，是到玉山官邸约了陈水扁谈了几个小时，一直谈到从晚上9点谈到凌晨1点，就面对面的问他各种各样的问题，是就他直接去问他的。不，我的问题是，你觉得台湾司法界像陈瑞仁这样是一个特别的例子，特别出色呢，还是说普遍都有这样的操守？我很高兴。算不算天字第一号？不，他绝对不是天字第一号的。因为事实上我应该这样讲，我自己整个参与了台湾的整个司法的一个历程，我感受到了一些事情。我记得当我刚刚开始考上司法官受训的时候，那个时候最伟大的一个检察官，最伟大的法官，也不过是说被命令要不起诉，他只好在所谓的不起诉处分上说写奉命不起诉，也就是说他抗议，表示抗议，可是他又不敢，还是照做。开天窗，就是抗议是用奉命的形式来抗议，就是我们现在用开天窗。可是从我知道真正开始，第一个开始，等于是提头办案的是一个叫高新武高检察官，那是在我看哈，民国是89年，也就是民国78年，也就是90年，也就是90年代第一个检察官，他是几乎是他是直接在一个所谓司法体系不允许的情况下，他自己去办一个司法的相当部长级的高官，当时是由检察官当告发人，由检察官法官当证人，我们都算是的，然后由这个高检察官开始去办，也在他办完这个案子以后，他辞职下台。那么我们这些人几乎当时曾经这个案子后来最后居然判那个高官无罪的时候，我们全部丢辞呈，表示我们抗议。最后为了这件事情，就是、同行里边很多人支持，我们支持。你知道现在很多人夸这个陈瑞仁，我就担心了。要是他们把他夸得太高，要是只有这么几个人的话，那下次轮下来这个审判的法官可能就变成另外的那种，那不是又完蛋了吗？所以要是陈瑞仁有很多的话，那真的就是这个社会是进步。其实台湾应该这么讲，从90年代高检察官开始带起了这个司法改革的风气以后，他当时说了一句名言，他说今天我们对于之前的法官检察官我们基本上是放弃的，从这以后会有一批人敢学的去做，也确确实实是这样。所以我们后来就看到了，接着台湾就开始逐渐的，以前可能是整个法院找不到一个有担当的，最后法院里面有一个，有两个，有五个，虽然不是多数，可是这种人培养起来了。所以我说这种人是要培养的，而且要有10到20年让这些人长成。制度支持，制度基本上是不会支持。看来啊，制度是不会支持。即便有制度啊，这个人的勇气啊，对，也很重要。这是他说这个肩膀啊，对，是不是要有肩膀？基本上制度是不会支持的。为什么？因为我们是所谓的改革者，你改革者是要去挑战被改革者，而被改革者是当权者。我说的制度的还有就是整个社会对司法的期待跟支持。哦，对，社会上是支持的。
整个台湾因为有社会上的支持，有这样的期待，所以今天而且事实上，所以执政者无法掌握全部的社会力量。 对，所以说看来这个法官呢、啊、也是需要教育和整顿的。最近我看我们大陆也在开始这方面的动作嘛，深圳不是弄了 一堆法官是吧？深圳这堆法官对，千万别派他们去审这个一审案、啊、这表明我国在法治挂的进程上又前进了一步。哎，咱们先去一下广告，该说说陈水扁了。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所以谢大姐很有雄心壮志啊，要教育孩子们啊。是，其实应该这么讲，今天所以台湾会出来向李子春检察官、陈瑞仁检察官，包括有一两个很不错的法官敢判决、敢去挑战高官，这不是突然冒出来的，你真正要有一些标杆型的人物做给这些人看，让他们知道有为者亦若是，而且要让他们觉得他们是值得是这样去奉献的。因为事实上当你去做这个事情的时候，你大概是升迁考级都不可能会有了，考级永远是最差的，你的升迁是无望的，你可能是被放在一个很偏僻的地方，然后一再受到打压。可是如果你觉得你要对得起这个工作，对得起良心，你愿意坚持做下去的时候，你最后是会被人家尊敬。我想现在无数学法律的学生听你这番话都会有一点心理的感悟，所以我也这是一份值得尊重的工作，它不完全是工具，对不对？是。所以咱们还可以说说啊，这个他打击的对象就是阿扁嘛。那位哎，那位你知道脸皮我们北京这儿过去有一句话叫苦不苦，想想红军25000，后来改了说苦不苦啊，想想萨达姆，现在又改了说惨不惨呢，看看陈水扁。对，哎，我就是说啊，谢大姐，就是说我近几年学会一个词儿，还是因为台湾人老说这个词儿，就说原罪，什么闹族群冲突啊，228呀，就是说原罪原罪原罪。后来我慢慢搞懂了这个原罪啊，确实是很值得一聊。你比如说陈水扁，他从小这个洗脚上田的这种农民，家里头那么穷，而且这种乡里乡亲的这种乡亲观念呢，所以你看女婿、老婆、女儿，甚至是什么阿青嫂家里的保姆的发票都拿去报，就是你会看到他的原来的出身带来的一些东西啊。其实您刚刚说的原罪跟这事情基本上是有点不太一样，他并不是原罪，我觉得他是他自己个人的问题。我们也都是穷困长大的，可是我们没有像他这样子到了这个位置居然不择手段的拿钱。是是，而且按说台湾人呢很重礼数的，我的印象的很爱面子的，怎么会蹦出这么一个艺术，他就说可以就是这么无耻之尤呢？其实我这样看，我看几件事情，我只看我在立法院里观察到的陈水扁，因为我跟他曾经同事过大概一届多，他跟什么人都熟。没有，他也是陈水扁也是台大法律系毕业的，陈瑞仁也是台大法律系的，我们都是法律系的。现在我们台大法律系大概所有台湾的政治界的大概在高层，不管是蓝的绿的，大概都是台大法律系毕业的。所以那我们看陈水扁，他当时进到立法院的时候，他虽然曾经说他是立法委员里面曾经得过第一名的，可是我们来看陈水扁，他的第一名是怎么得到的？基本上他的第一名，以他以台大法律系毕业的出身，他是懂法律的，可他在立法院，在这么长的立法委员的期间，他没有完成过一部法律，他都是在取巧。他就利用立法院每一次早上从9点到11点钟是所谓的记者在开始，就是在拍，就是记者在采访立法院的时候，他就在那个时候，他就到每一个委员会去开始去骂人。他今天到教育委员会就去骂那个教育部长，到了国防委员会就骂国防部长，就这样骂，然后他的新闻就会变成每，因为他骂人嘛，骂人你就会比较会被凸显出来，所以他就是靠的骂人煽动力。他讲话呢是一直有煽动力。是我呢这次看了他那个电视那个答辩哈，好像告白哈，我知道他的这个政治战斗力很强，这我一贯知道。是以前呢我总觉得他是个律师，
可是这次我对他的律师专业水平啊，他也没有专业水平。他为什么？他基本上讲话的态度像个中国的村长跟农民说话。我其实他的全部的原罪，他的全部的讲话的要点是一句：我很有钱，我何必贪污呢？可是你知道？最基本的问题，你现在不是讲你有没有必要贪污，你现在的问题要回答有没有贪污。这个最基本的逻辑是，你知道以前香港有个明星跑到外国去，在一个超级市场里偷了一副眼镜儿，那人家把他抓住了，录像全拍下来了，他就说你看我一年几百万的财产，我为什么要偷副眼镜呢？可人家说是啊，我们也不明白，可是你就是偷了。是是，这么一个基本的法理概念，陈水扁用了一大圈的来骗各种，居然还能成功。他用什么方法说服苏贞昌的呢？我他这套能说服苏贞昌吗？我必须说，今天陈水扁没有说服任何人，包括他自己在内。事实上今天从起诉书上我看得到陈瑞仁写的也非常清楚，为什么认定他不可能。你看了那个起诉书？对，我拿到起诉书了。可是我必须说，今天陈水扁他已经是词穷了，可是他必须要硬凹，他必须要硬凹。其实因为他不愿意下台，他现在一下他一上来马上他就变成了，他就当成了被告了，他要被抓起来了，就仅仅为了个人呢、啊、现在、就是、他只是为了个人，他没有任何的理想。那么苏贞昌也没办法，苏贞昌也很清楚，他现在如果马上丢辞呈，他对于他2008年的选举是有帮助的，可他现在一丢，马上人家就会怪他说，你当时在这个时候陈水扁这个情况，你一丢，你等于是就认定了陈水扁也做了这个事情。所以现在整个民进党被陈水扁给拖住了。我老是觉得陈水扁应该是个聪明人了，聪明对吧？那他应该明白他怎么会干这么低级的什么爆点发票，这是他会听吴淑珍的。我是认为哈，我认为他虽然聪明，他不是有智慧的人，他只是一种小聪明。他对于收钱刮钱怎么样取巧他聪明，可他对于怎么样去真正做个事情他没有智慧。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我觉得林益雄要负相当大的责任。可林益雄到现在还不表态。对，你看林益，事实上最后决定要把陈水扁拉出来是林益雄，而林益雄以民进党里面，他对于陈水扁是个什么样人物，他当然不清楚吗？他很清楚，可是他认为说，哎，刚好你既然市长选败了，那么现在我们缺一个要选总统的人选，那么就你出来吧。他就跑去找了吴淑珍、陈水扁，后来他们点头就出来了。那么林益雄如果是以我是一个民进党的领导的话，我会很清楚，这个人不是人物，我民进党把他拉出来，万一他选上了，他会毁掉我整个党。至少在现在这个时候，林益雄应该很多人期望他说话。他们民进党两个是比较精神上有指导性的，一个施明德，一个林益雄。所以施明德很有力量，就是他道义上，他的革命经历比陈水扁老，哎，他的经历比他老。那么林益雄也，但林益雄到目前我不讲话。我现在就是两个谜点：一，林益雄为什么一始终保持沉默；二，陈水扁用什么方法说服苏贞昌？我应该这样讲，我要先说，今天陈水扁没有说服朱贞昌，是陈水扁逼的这三个人，你很简单，捆在他，都捆在这边。好，你看你们怎么做。所以今天变成民进党，他们没有一个人敢开第一枪。苏贞昌不敢，因为他2008年还要选举。谢长廷想开也不敢，因为他也在选举。那包括吕秀莲，他最想开了，可是他又觉得他现在必须矜持在这，因为陈水扁倒就是他。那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我认为今天整个民进党是每个人都想拿斧头先砍陈水扁的头，可是每一个人都不希望是他。你知道吕秀莲哥哥听了陈水扁的话以后怎么说吧？他说以后谁想贪污啊，先减掉一半工资。咱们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所以为什么我说老说这个原罪呢？你比如现在在大陆，当我们往前走的时候，越来越多的人注意到，比如说文革，或者说是历次政治运动，它造成这个人怎么想问题，人际关系是特别深刻的，会影响很多很多。所以我就一直纳闷，在台湾岛上这几年来经历了这么多，包括这个所谓总统的这个诚信都出现到这种危机，这个世道人心您觉得就没有影响吗？对，
不过我还是很高兴一件事情，虽然现在看着陈水扁这样子死皮赖脸的，不过最起码我觉得台湾已经恢复了良知，尤其从红三军从施明德带起的时候，我觉得恢复了良知，因为以前跨越蓝绿的一种对贪腐的不满，因为我现在必须说李登辉以前贪腐更严重啊，是吗？非常的严重，可是当时整个的社会国民党是替他包裹的，替他保持几乎那个时候台湾是没有是非的，那时候只有新党跳出来说，可是我们是被国民党被民进党打的，可是现在终于对面对陈水扁的问题，全台湾敢出来说，起码检察官敢起诉，包括以前那个谁，其实我还要再说另外一个检察官叫做李子春的，当时也曾经传讯陈水扁去作证，起码这个东西都有人敢做了，那这也是一个希望。那你期待这个接下来这个一审，这是应该是台北地方法院审的，对不对？是的，他不是没有陪审团，就是靠法官审的，对不对？我们是他们能最快多久？半年能审出来吗？基本上一个案件应该是半年，一审应该是半年，不过这个案子到底会一年？半年或者是一年半都很难说。这些人会不会担心生？哎，对，就我的意思。法官他一个意思。我觉得今天我希望中间能够碰到一些不错的法官，我不敢说，因为他事实上还是个人影响，还是因为台湾基本上司法是独立的，是那就变成说你这个法官要不要独立由你决定。因为制度上是保障你独立的，如果你还是要揣摩上意，这是你个人的问题。可是如果碰到一个好的法官，他就坚决地说，我就这样判，我丢了辞呈我也不怕，我丢了官我也不怕，我也不敢判的话，那 OK 就会成功。他不会顾虑生命危险之类的这种。台湾基本上没有这个危险。台湾基本上没有这个危险。你知道这次有一个小细节我注意挺好的，就是整个这是一公布哈，说吕秀莲脸色大变。听到这个消息，那这种一就说明民进党对这个情况他有点失控，是这个失控啊，对民进党是糟糕啊，但是作为一个台湾社会来讲，你发现执政者权力的缩小，这是一个好事情，他好像不是如来佛都可以管得住。可是你也会发现到，虽然这样，陈水扁还是能够在最快速度内还是凹到底，就是不下台。这个我都有点佩服他这个。哎，这点。